扣底值啊，第一个扣底值是220H到221H，这个要用个扣底值是吧？实际上应该用两个，为什么要用两个？第一个扣底值把12位都打进去，第二个扣底值是把第4位更新，高8位不变是吗？所以应该第一个扣底值220把12位数据都打进去，第二个扣底值221H更新第4位，第三个扣底值是什么？只要一个就行了，222或者是223H， 这个扣底值用来干什么？就把这个输入集成器12位输入集成器里头的数据给它打入12位 DAC 集成器，并且启动转换，是吧？所以一码电路应该一错三个扣底值，实际上有4个。那么我们看一下啊，这个220H， 我们这3位可以接计算机的，就是一码电路里头的 CBA 一码电路，其他的你们自己连咯，这个高位对吧？这是 220H， 这一位是用来干什么？你们对，刚刚同学就讲到这个可以接计算机的 A0 是吧？这个计算机的 A0 反向一下，目的是为了执行 220H 端口，就指令选中 220H 的时候，可以把前就12位都打进去，为了那个。那么我们看一下啊，这个 CBA 等于000的时候，这个是 Y0 等于0， Y0 等于0的时候选中220到 221H 端口，两个都进去了吧，无论是零。然后我们这个是 Y1 等于0，这个时候呢是可以选中 222H 到 223H， 所以这222223呢随便用一个都可以，这两个不能随便用一个，因为它接了 A0 让它 B1 B2 飞，就是等于1或者0啊。所以我们呢分析一下一码电路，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其他的连线啊，就是这个已经连好了，然后其他这个 D 连 VCC， 后面呢就是这一个 IV 转换电路，就是电流转换成电压，这上头可以这一个微调的电阻满量层，那不是满量层，就是调调满度可以调试的，硬件就这么接。我刚刚已经讲了啊，这个数据线是叠在一起的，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如何编程，就是如何，就是看一下这个啊，步骤一就是如何工作啊。DAC12210八位数据线连的时候，就是八位输入线，和刚刚的连线，就是八位的数据输入线跟 DI11 跟 DI11 DI4 相连。那么我们请看这个数据，这画的也不是很好啊。12位的数据是应该这样放的吧？三角是有效的，就是待转换的12位数据在 BX 里头。就是，我们再看一下工作过程啊。这个口底值分析过了。再看一下这个工作过程。那么我们这里呢，就是 BX 集成器 ，BX 里头就是这几个是无效的，后面这个后面这个是12位数据有效的，就是。看一下这个啊 ，D0 到 D11， 这又错了，应该是12位，应该 D0 到 D11 有效是吧？然后这应该干什么？让 BX 集成器里的数据左移4位，叫做向左左对齐，就是向左对齐，
就是左移了四维，这样的有效的数据到哪了？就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一直到这儿，后面四维是无效的数据都移到了后面，因此呢，有效数据在高是12位是吧？这个是对的，D15到D4，D3到D0圈圈没效哈。那是第二步，第三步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就执行一条 out 指令，选中的是220H 口， 220A0 应该是等于0吧。如果说 A0 等于0的话，反向一下，这里应该是什么？这地方就 B1 B2 非应该是等于到1对吗？所以我们为的是执行 220H， 选中这 220H 的时候，让这个 B1 B2 非等于1，等于1的目的是干嘛？把12位数据都打进去。假如没有这个非呢，也是可以的，只不过应该先执行 221H 指令是吧，选中这个口啊。所以我们 A0 等于 0，B1 B2 非等于 1，B1 B2 非等于1吧。然后呢 CS 等于 0，CS 为什么等于0啊？因为我们选中这个 220H 口嘛，这样的话就把高八位和低四位都写入输入集成器，所以执行 out 指令就实际上像做对齐，然后执行 out 指令选中的是选中 220H 口，就是打入12位数据，对吗？它这个12位数据，我们这儿呢只有8位，对吗？这个是写入 BH 高8位进去了 ，BH 的高4位 ，BH 的高4位，就是说这一块。然后再执行，这个写的就有点那个了啊。实际上呢，就是12位、高8位、低4位都打进去了啊。然后就第一步，第二步呢，再执行一条 out 指令，选中的呢是222H。或者是 223H， 然后启动转换，你说这个高八位连的是什么数据啊？高八位连的是这个吧，对吧？第四位连的是什么？这对吗？这个是 BH， 其实后面应该是 BL 里头的高四位，所以先写入 BH 的就高八位了，再写入 BL 里头的高四位12位一块打进去的，对吗？嗯，因为我们这样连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就是后面再执行一条指令，选中222H 或者223，这个XFER 有效启动转换，12位的数据就一块儿打进来，然后启动转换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程序，这个程序应该是在这儿啊，看看是怎么来编写程序，就是因为一个8位跟4位怎么连的问题。你要想着。这个我应该给它画圈，高八位在 BH 里头是吗？这个 BL 里头有原始数据是 BX， 左移四位以后 BH 里头是这个有效数据里头的高八位，对吗？然后有效数据里头的第四位到了 BL 里BL 集成器的高四位，这没问题吧？好，那么我们就开始来执行指令了啊。这个
BX 你看先四送到 CL， CL 送到就给它左移四位，就是为了得到这个向左对齐。 ADDA 转换里头有向右向左对齐的。接着呢我们就这应该 220H， 220H 送到 DX， BH 集成器里头的内容送到 AL， AL 打到 DX 集成器，这表示什么意思啊？把高八位的数据送到了 220H， 高八位写进去了是吗？高八位写进去的时候，同时把第四位，第四位数据是什么？低的，就是我们这个，它连在上头嘛，一起写了。然后紧接着我们应该改写第四位，如何来改写第四位？第四位应该写什么？我们看一下啊 ，DX 等于多少？刚刚是 220H， 增一以后应该是什么？ 221H。BL 送到 AL， 为什么 BL 要送到 AL？ 因为执行 out 指令的时候，这个只能是 AL 集成器给 out 到DX 集成器里头，所以呢就把这个 BL 的内容给它打到了 221H 端口。你们说这个有没有进去啊？连线，那我们这先看完啊，在那个再接着增一 ，DX 等于多少？ 222， 然后再执行 out 指令，这样就把数据就写进去了。所以指令有实际上主要的三条 out 指令，第一条指令把十二位数据都打进去了，选中口地址是 220H， 第二条指令选中的是 221H 改写第四位，第三条指令执行一条 out 指令，选中 222H 或者223都可以的，就把这个输入锁存器里头的数据就给它送到了十二位 DAC 集成器启动转换，可以从 IO out 一 I out 二得到一对电流。那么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一下这个硬件，你看刚开始八位这肯定没有问题 ，BH 集成器高八位接在这上头的是吧？第四位有没有送到这来？第四位到哪里去了 ？BL 集成器里头的高四位，你看，那就是这个高四位吧？一位、两位、三位、四位，这个从通过硬件连到了四位输入集成器来了，对吗？所以呢，第四位虽然它在这里，但是通过硬件连线把它连到了第四位，就硬件上连来完成的。这样呢我们就介绍了就是这个跟八位数据相连的这情况，跟十二位嘛，我这地方就简单介绍一下十六位。你们那个原来我们做的这软件刚开始就把十二位数据往上一连，发现有问题，后来呢重新改写了一下，它大概的思想是这样，十二位数据在这儿对吗？十二位第十二位吧，然后呢就把这个数据往右移，往右移以后，这个高八位跑到哪里了？跑到 D7 到 D0 低端来了是吗？然后呢这个最后尾巴几位到哪里去了？就到这儿来了。然后启动转换，转换的时候啊我们执行一条，假如说我们选中的是 300H 端口，如果说启动转换的基地是300，它会自动的先打入300，再打入301。一条指令它有两个功能，比如我们这个 out out dx ax， 假如 dx 等于 80H， 执行这条指令的功能是什么？先把 AL 送到 80H， 再把 AH 送到 81H， 所以呢我们这里硬件上就这样连的，这个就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他把这个往右移以后先打落低的，实际上就把高的数据进去了，因为他执行的口地址选中是低地址，然后再执行一条指令把这个高的部分实际上是我们数据的低四位，
就改写了，所以你们回去再想一想，这个东西我们后来讨论了半天就给改过来的啊。这是我们讲的就是 DAC， 大家再看看 AD752 是因为是 AD 公司的产品，所以叫 AD 是吧，就是一个输出口。 DAC0832 是NSC 公司的，国家半导体公司的产品，这个用的最多的 DAC0832 也不是最多的，就是教科书上基本上都是用的这个片子。这个 DAC1210 我们介绍一下，有就可以知道这个高位就是位数比较多的 DA 转换是如何进行工作的，如何设计电路啊。这样我们把 DA 转换器的工作原理和应用举例就介绍到这儿。现在呢就讲第三个部分，数模转换器 AD 转换器。13 11 3AD 转换器就是第三个部分，11 3 AD 转换。AD 转换呢，我们前面已经就是在第一部分简单介绍了一下那个例子，现在呢还要讲一下。我们这里呢是介绍 ADC0809， 这个 AD574 是一个位数比较多的12位 AD 转换器，这我是从一本外文的资料翻译过来的，然后也还用了，稍微比较复杂一些。我们呢主要就讲0809这款芯片，这个也可以看一下，正好我们当时在做一个项目用到12位的，我给它写进去了。我们先介绍一下这个工作原理啊，先讲一下工作原理。前面呢我们讲到就是把模拟信号给它通过采样器一个一个截下来，就使得连续的信号变成离散的数字量。那么这个要为了要提高精度呢，首先应该采样的时间间隔比较短一点，采样率高一些，其次呢就分层数要多一些，两个条件符合的话，它的这个输出的因为是数字量越接近于原来的模拟量。那么如何来进行转换呢？有各种各样的方法，就是有什么叫逐次逼近法、双斜接分法、并行转换法，你们应该在数字电路里学过是吧。那么我们现在呢介绍一种叫做逐次逼近法，它一次一次逼近的，我们可以看一下书上有一个402页有一个天平称东西的例子，402页第三段吧。这里头，假如我们有一个27.4克的重物，你看呢，27.4克的物体，我现在呢就要用个天平来称这个东西。我现在有一些砝码，我这砝码是32克的，32克。16克，16 8 4 2 1，有这么多的砝码。我现在的这个模拟量是27.4克，如何来把它变成数字量呢？我这就去试，怎么去试法？先拿一个32克的砝码放在上头，应该不应该去掉啊？应该去掉，这位就是零，对吧？放了这就过重了，然后再拿一个16克的放上去，应该欠重吧？二砝码加在上头一，然后再拿8克的上去，应该不应该留在下来？应该留下来，一16 加8 24，比它还小，再加一个4克上去行不行？不行，要去掉，再2克的。还应该留，这样就可以得到27克。实际上是，你看，
幺二三八根十六，二十四加三，二十七克。这样呢，我们这个大概是二十七克，所以呢，我们把这个二十七点四克，通过砝码一次一次取出来，要不要去码还是留码？如果说太重的，你要给它去掉；轻还不够，你往上加，就是这个就叫逐次逼近。那么现在二十七跟二十七点四克还有一点误差，那应该怎么办？在底下的砝码在一克的二分之一，零点五克，零点二五克，零点幺二五，零点幺二五再除二，一个一个比下去，就这么来的。所以 AD 转换，如果说位数越多的话越精确。你们说做这个事容易吗？不容易，不像刚刚我们这个数字量 DA 转换一放到输入端，经过一段时间，这个芯片就给它变成了模拟量了。这个就要一次一次去逼近，所以呢，它要花一定的时间。那么我们这个DA 转换、AD 转换呢，我们就是来介绍这个逐次逼近。现在在看书上403页的那个图，403页的图，就是。这个逐次逼近法由哪些部件组成的？你们看一下，我这里头没有给它加进去啊。有一个电压比较器是吧？电压比较器是让 VI 相当于我们刚刚的重物27.4克的重物，跟输入的，就是跟这个电磁砝码的比，所以呢。它这个里头有几个部分组成的啊，就是输入的模拟量是 VI， 就是输入相当于我们模拟量刚刚的物体的重量，然后跟什么比呢？与这个与 DA 输出 ，DA 输出呢是。相当于电子砝码，所以这个 AD 转换器里头本身还有个 DA 转换器在里头，所以我们先讲 DA 再讲 AD， 就是 DA 转换器部件它是来形成电子砝码的。比较如果说就是输入大的话，你就这个 VI 大于就是这个数字量了，这个时候呢留码，就把这个电子砝码留下来。如果说小于这个数字量的吧，去码。所以它的工作过程就不断的把输入的模拟量和 DA 形成的电子砝码进行比较。那么在什么信号的控制下比较的呢？是在 clock 信号的控制下，在 clock信号的控制下比较，所以比的快跟慢都是由这个 clock 信号来决定的。来一个信号它就比一下，来一个信号去换一个啊。那这个 clock 信号能不能非常高呢？不能非常高的，因为这个器件都有规定的最大是多少，所以这个啊，那输出是通过什么输出的？我们看一下这个书上的图，通过输出缓冲器可以输出数字量，所以我们输入是从 VI 端输入的，输出的数字量是经过缓冲器以后输出数字量，就是经缓冲器可以，那经缓冲器的意思是什么？我们再看看啊，输入数字量，这个数字量呢是等于就是这比如说我们刚刚讲的是几位了，现在呢可以是 D， 可以是 D 切到 D 零，或者是四位的话 D 三到 D 零，就是。所以呢就那么这个输出缓冲器怎么叫经？这个缓冲器是应该要打开的时候，
才能把这个树脂量从经过缓冲器输出到银角上去啊。所以它这个电子砝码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啊，就是说一下这个工作过程。所以它是实际上是把输入的树脂量不断的在比较。我们假设就是设这个量程最大了，工作低压的工作范围是 VR 等于到正五伏，然后呢 N 我们简单点等于四位，然后呢 VI 待转换的电压等于三伏。怎么比较的，我们再简单讲一下啊。先呢它应该是 DA AD 转换器里头有一个 DA 转换器，用这个呢形成电子砝码。我们为了简单取决认为它只有四位，那么怎么来形成电子砝码呢？我们最多是五伏，第一个电子砝码它就是五伏的一半，就是1000，这个相当于什么？五伏乘以二的负一次方等于2.5伏。我的重物是三伏，我现在呢先拿一个电子砝码，2.5伏的五伏的二的负一次方，这个应该是留下来的这个嘛，对吧？然后再拿第二个电子砝码出来是0100呢是五伏乘以二的负二次方，应该等于1.25伏。1.25伏加上2.5伏，这个实际上是应该去掉的，是吧？然后第三次呢，再把0010这个砝码是0.625伏，再拿出来，再来一个0001，再第下一个0.3125伏。所以第一次比的时候应该留下，留了以后它的码就是100。第二个砝码上去的话，应该是两个加起来大于3.7伏了吧？应该去掉。然后呢，第三次呢也应该给它去掉，第四次呢留下来，因此最后呢可以得到1001。那么你看1001的电压四次比较以后是等于到2.8125伏，反正它肯定是小于三伏的，是吧？因为我们的输入的电压是三伏，它就一个一个比，跟刚刚天平称东西是一样的，精度多少啊？不高吧？那么它的精度应该是误差是多少？跟实际的物体的误差是，不是物体三伏减去个2.8125伏，就等于到0.1875伏，这个小于一个 LSB， 一个 LSB 是等于多少？0.3125伏。我们最后一个0.3125伏，也就是说实际的电压减去得到的，我们输入电压减去就是比较得出来的转换以后的，它的误差0.1875伏肯定小于一个 LSB， 是这样的吧？那么你觉得这个不是误差很多该怎么办？多点位数啊，越来越多，越来越精确，但是要注意这个参考电压要非常准。一个不小心它那个干扰一来早就超过这个就没有意义了，就这么来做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为了得到一个就现在是 AD 转换了模拟量，为了得到一位数字量它要来来回回的比，所以它的时间就要用的比较多一些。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 AD 转换的时间问题，就是讲这么多就是大概看看工作过程。另外呢我们来看一下转换的时间，
就是 A to D AD 转换时间就不会是一个一微秒之类的了。那看看要多少，它就是逐次逼近的时候，每进行一次比较来决定数字量里头的一位数字量，就对八位来讲，就是对八位AD 转换器需要八个，就是就要决定一位数字量。那就是对八位 DAC 转换器了，那需要八个 clock。 对于一个八位 DA 转换器，为了要决定这个第一个数字量是一还是要零，它要八个 clock 对吗？它要来来回回时钟，那个用来干什么呢？用来这个时间就用来移位，因为我们的电子砝码它是一位先把最高位形成，然后下次再比如先是 0.25 0.5 伏 0.25 伏一个一个要形成电子砝码。还要干什么？还要是比较，就是用来这个等操作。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得到一位数据就要花这么多的时间。那么如果说要完成八位的话，八位转换完成这个的话，应该有多少时间呢？就需要八乘以八，八位嘛，一位要八个 clock， 八位的话要64个 clock。还要加上一些其他的准备工作，所以它的时间用的是比较多的，才能把这个形成的数字量通过就是缓冲器给它输出。那么对于 ADC 0809来讲，它的典型的时间是多少？我们看看啊，就我们刚刚的就是分析了一下。因为这个 ADC 操作比较复杂一些，时间用的比较多。那比如说 ADC 0809这个转换器典型的工作频率，我们看一下啊，是 F 等于640个 K 赫兹，这样的话 T 是等于周期等于 F 分之一，就等于到640乘以10的三次方分之一。所以我们的工作频率典型用的是640 K， 也不能无限的，它有规定最大是多少。那么你们看看完成一次转换应该要多少个时间，八位都完成，所以呢完成一次转换的时间应该是多少呢？应该是 TC 呢就等于到64个 T， 每个等于64乘以640，十的三次方，因为这样是 K， 所以我们这样的640乘十的三次方，我们这公式里头都应该是赫兹，分之一秒，是等于到这个约掉，所以大概是100个微秒。我们前面的快吧，就是这个 DA 转换一条指令执行完就完了。现在呢因为它要做这么多事，那么如果说我们的频率用的是
F 等于500K 的话，转换时间要多少？就说如果说 F 等于到 500K Hz， 我们根据刚刚的就可以算出来 CTC 就等于转换时间是128个微秒。所以我由此可以看到，就是 AD 转换的时间比 DA 多。那么该怎么办呢？你就不能执行一条指令转换就完了，你要去查询转换开始没有，转换结束没有，转换结束以后应该干什么。假如说我们这个时间到，转换结束应该做什么操作啊？应该读数据是吧，执行一条硬指令，把这个输出缓冲机的门打开，让数据可以读出来，就是工作过程是这样的。所以我们呢简单的介绍了一下它的工作的原理，然后呢看看它要多少时间。那么我们典型的 AD 转换器，我刚刚讲的是 ADC0809 和 AD574A。 AD0809 呢就做成这种样子了，因为放不下了啊。它这个引脚是这样的，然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引脚功能。所以呢下面我们重点介绍一下，就是这个典型的 AD 转换器里头的 ADC0809。 刚刚讲的还是一些基本的原理，而且分析了一下是如何进行转换以及为什么要花这么多时间。所以我们后面呢就重点讲一下 ADC0809 典型的 AD 转换器，现在序号也不那个写了啊。所以 ADC0809 AD574， 你们有空就看看，没有空就先不看了。有的时候就是要做项目了，要用到12位，我们原来要你不看他也会去看了啊。它这个原理和功能以及原理好了，然后呢我们再举例。这个讲完呢，我们的硬件电路主要的部分就基本上讲完。我们后面呢就是把这个讲完，接着就给大家讲 SIMD 指令，然后你们再把 SIMD 指令做一下实验。这个32位机呢我做一个 PPT 吧，到时候给大家就是看一看，然后会出一些问答的题啊。 SIMD 指令我们系里已经做了几年了，希望大家都编程。我给了几个例子，实际上我那个书都写了。这个比起叫什么多任务又是比较简单了，我搞了好多例子。那个例子图像处理的视频图像处理后来昨天在做给它删掉了，因为太多了啊，没有时间给大家讲了，也没有教材还没有上书啊，所以我给做一个简单的 PPT。 现在呢我们希望大家能把 ADC0809 搞清楚，然后这一周把作业做一做啊。所以先看一下引脚功能。第一个就是引脚，为什么要学这引脚功能？因为我们要设计硬件电路，为什么要学内部结构？我这个引脚引出去，它里头我要对它编程，里头什么东西大概了解一下。当然你做集成电路设计的时候，你就会去看每条线是如何连的了，是吧。那么有这样的一些引脚啊，我们看看输入模拟量，就简单的讲一下了。 IN7 到 IN0， 这个是8路输入信号，这个是模拟量。所以这里头呢它本身器件里有多路开关，所以我们这个多路开关前面只是给大家讲一下。那八路到底来，就是它一共有8个输入信号，因为一路一路来逐个转换成数字量，然后从输出端输出的。由什么来选区分哪个是那个呢？有这个通道选择信号，这个 CBA 这几个呢是通道选择。当它是000的时候，
选中的是选择，这三位零零零选中的是 IN 零进行转换，零零幺的时候选中 IN 一，幺幺幺选中 IN 七，所以有这个信号来选择通道号。那么如何进行工作呢？就是要有控制信号来启动它工作啊。所以这个控制信号主要是有两个，一个是 start， 这个两个啊、哦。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start， A R T， 启动转换，这应该要加一个这个信号，就是启动 A D C A D 转换。完了以后呢，启动转换，同时呢，这个 A L E 应该有效 ，A L E， 这个 A 叫通道锁存信号，通道锁存，不能转换的时候就跑掉了哈。当这个信号高电频的时候，它就把通道号锁住了，所以呢，我们看一下啊，start 信号。这上头加一个高电频，高电频要一定的宽度，加上去以后就会启动。然后 A L E 信号上头加一个高电频，然后呢就可以把这个 C B A 上引进去的通道号就给锁住了。通常呢这两个信号连在一起的，也就是说启动转换的同时把通道号锁住了，而且执行一条指令的时候。它实际上是既锁存又知道通道号，就是所以连在一块儿的。这里头还有一个 clock 引脚啊、哦，我们这个 clock 引脚是外面输进来的时钟信号。我们刚刚已经讲了，就是这个 clock， 就是时钟输入信号。那么这个有典型的。刚刚讲了 FM Max 最大是应该是 1280kHz， 因此呢它可以 TC 呢就等于到50个微秒，这个以最快的速度转换，再快了这个 ADC 就来不及了。 F 典型的数字呢，我们平时用的时候是应该是等于到640K， 因此呢它这个转换时间 TC 是等于到100个微秒。这样呢我们就看了几个这个信号啊，控制信号就是 ALE start 启动转换啊，连在一块而且决定通道号的。然后呢我们再看一看就是这个OE 和 EOC， 就是输出控制端，它是什么样子的呢？就是引脚上有，我们转换完了应该从输出端输出应该从哪些地方输出啊？输出是从 D7 到 D0 输出的，变成数字量，对吗？输入的是模拟量变成数字量，那么这个数字量怎么会出去呢？这有个 OE， 就是使能端 OE。输出 enable， 输出使能，也就是这个有效的是，这是高电频哈，它就可以允许是数据从 D7 到 D0 输出去。那么这个这表什么意思啊？就把那个缓冲区的门打开，缓冲区一般就三态门，三态门上的那个控制信号打开，数字量就可以输到外面去了。那这个 EOC 就非常之重要，end off 就是这个就是结束 EOC 信号啊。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EOC， 这个是 end off 转换 conversion。就转换结束，我们下次再介绍。
主要的信号讲到这儿啊，嗯，下课。